既然你这么有心情，那本座就陪你耍一耍。锁神阵，天地玄宗，赤妖灭形，河神不服，河鬼敢当，犯尽此阵者，法力尽消，就连神仙都插翅难逃。因为你逃不掉了。 也不要白白送命，仙子，我的使命就是守护你，法阵不破，我是不会走的。仙、嗯、子，保重。 一梅，你已经无路可逃了，趁早交代织鞋的行踪。你们的计划究竟是什么？行知是我从街上捡到的一个孤儿，几十年前一直陪伴我左右。从此以后，这世间又只剩我一人。 他的死是你造成的，为什么美好的东西总是留不住？<laughs> 江心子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一梅，你趁早交代一切，不要一错再错。 想不到大陆唯一的换宝妖师，竟也中了老太婆的埋伏。你可不能被抓呀，我们的交易还要进行呢。那是自然。所以，你这不是来了？ 当年，我便是乘坐此船，将齐家的孩子抱回来的。那个男婴，便是第一个拥有双生,生元神的孩子，也是可怜。 西祠设置这么多法阵，也不嫌麻烦。他唐系孙子可不希望这枚魂镜再出什么问题。啊！哎，你怎么了？ 神幻体后，你便可以真正拥有那具身体。有劳仙子了。 若雪，你一定要尽快将自己的魂镜找回来。如果再有什么差错，怕是奶奶我也无回天之力呀、啊。